大家好，我是薄荷。糖是我们生活中必不可少的物品，很多人都说有咳嗽症状不可以吃糖，最主要的原因是吃糖容易引痰，导致加重咳嗽。但其实吃糖是有利于止咳的，特别是硬质糖果。硬糖可以止咳。咳嗽时会对呼吸道的黏膜产生刺激，从而导致粘液分泌增多。一旦粘液吸附到空气中的病菌或者有毒物质，就会形成痰液。此时含一块硬糖，不断吞下的糖浆可以在喉部形成保护层，减轻喉部刺激。在感冒的时候，人们就经常咳嗽，吃一些糖可能就会缓解一下嗓子不舒服。蜂蜜也可以止咳。糖确实有止咳的效果，喝蜂蜜水也可以，不过不如含糖块来的持久。蜂蜜也早在几百年前就已经被用于治疗呼吸道的感染了，就是咳嗽之类的一些疾病。喝蜂蜜也可以使我们的神经兴奋起来，可以使身体舒服一点，但是光吃糖肯定不能有效的缓解解除我们的感冒，严重的话还是要看医生的。平时建议大家常喝菊花茶，可以解毒消炎预防。现在呀，有不少的老年人呢都有心血管疾病，对自身的健康造成很大的危害，而其中血管堵塞的危害呢很大。那么有什么好的方法可以呢疏通血管，促进气血运行呢？那今天就给大家呢推荐3个中医的养生方法。按摩头部，中医认为头为诸阳之首，头上有很多通达全身的经络，经常按揉可以促进气血的流通。按摩时可以对头皮进行按揉，用手代替梳子，用梳头的方法轻柔地按摩头皮。那经常按摩头皮可以对头上的穴位和经络产生很好的调节，从而呢可以疏通气血，改善大脑的血液循环。2. 按摩脚部，脚上的穴位和经络也有很多，那经常对脚部呢进行按揉，能够增强脚部血液循环，使脚底到全身的气血不瘀滞。可以呢重点按揉足三里穴，这是因为足三里是胃经上的重要穴位，而胃经啊又可以呢调节气血运行，所以经常按摩足三里能够呢使气血通畅，血管的弹性更好。3. 按摩手腕，手腕有手三阴交、手三阳经，这些经络呢都是从手腕通达全身的，所以经常按揉手腕能够打通全身的气血，使气血通畅，避免血管硬化。那注意按揉的时候啊，一定要轻轻的按揉，不要呢太大力。那走路每个人都会，但是啊，真的想达到锻炼的效果呢，就要有不同的人群采用不同的方式。那下面呢，就给大家呢说几种科学的走路方法。第一呢是双手向上举起，举到呢10点10分的位置进行锻炼走路，每天200步。这种走路方法呢，可以锻炼肩部，缓解和预防颈椎病。那第2个呢，就是3吸1呼走路，就是第1步到第3步要吸气，第4步要呼气，那动作呢要大一点。这样呢，走路可以增强肺部免疫力，对肺部呢有很好的保养作用。第3个呢是可以倒着走，那倒着走的时候呢，尽量是找平整的路面，可以呢正着走和倒着走呢相结合，那每天半小时就行。倒着走可以锻炼腰部和背部，促进呢血液循环，对缓解腰酸背疼有很好的效果。第4个呢就是走路和跑步交替着，先快跑15步，然后再快走45秒，这样锻炼20分钟。这种方法可以增强体质，增加腰背和腿部的力量，对防治老寒腿和腰肌劳损有很好的效果。第5个呢就是踮着脚走路，那每天踮着脚尖走路10分钟左右。如果呢坚持不了，可以走走停停，这样走路呢可以温补肾阳，起到很好的补肾效果。那这几种走路方法呢，一定要循序渐进，长期坚持，一种走法一种功效，快告诉身边的人吧，让我们一起走出健康。常见的疾病大多数呢与不良的生活饮食习惯和便秘有关。那中医穴位刺激的方法对痔疮有一定的效果。那下面呢就给大家推荐2个穴位，不妨呢可以试一试。1.
一、二白穴。二白穴是在前臂掌侧，外横纹往上4寸，大约呢就是1个手掌的宽度。那桡侧腕屈肌腱的两侧，一边呢有2个穴位。按摩二白穴的时候呢，用拇指和食指同时的按压1到3分钟，要用点力，以有酸胀感为最佳。那经常按摩这个穴位呢，可以改善肛肠局部血液循环，消散肛周围的淤血，对改善痔疮有很好的疗效。2、承山穴。承山穴呢在小腿的后面，当我们微微的踮起脚尖时，小腿后面肌肉浮起的尾端就是承山穴。那按摩时用大拇指用力的按压1分钟，然后松开，30秒后再按压1分钟，可以这样反复的按，那直到穴位感到酸麻感为止。常按摩这个穴位可以降低直肠淤血，促使至静脉的收缩，不管它是内痔还是外痔，都有消炎止痛的效果。那除了穴位按摩以外呢，平时还应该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。那饮食呢要清淡，多吃水果和蔬菜，保持大便通畅，多做运动，避免久坐，这样才能不再受痔疮的困扰。如果我们的内脏呢出现了问题，其实呢通过我们的脸就能够看出来。那下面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如果呢你发现这个额头的皱纹呢增多了，而且呢还越来越密集，这不是说你老了，而是你肝脏超负荷了，是肝脏功能出现了问题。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采取措施，要戒烟戒酒，勤喝水，尽量的别吃动物的内脏。2、黑眼圈。如果你出现了黑眼圈，那这并不是呢你熬夜出现的，而是呢说明你的肾脏出现了问题。那这个时候就要呢少吃咸的东西，少喝咖啡，多吃胡萝卜，这样呢可以减轻症状，并且呢不要盲目的用药，否则呢会加重黑眼圈。3、脸色不好。那当脸色不好时呢，说明你的肺部缺氧，可能呢是肺功能出现了问题。所以我们要适当的运动，增加肺活量，还要多吃一些含有蛋白质和粗纤维的食物。4、鼻子发红。如果呢鼻子红的比较严重，那么说明呢是你的心脏出现了问题，那就要多注意休息了，少吃油腻，多吃清淡的食物。5、嘴唇浮肿，这有可能呢是由于胃痉挛引起的，可能是胃出现了问题，所以我们就要多吃一些养胃暖胃的食物，像土豆和热量高的食物。那正所谓相由心生，很多时候呢身体出现了问题，我们呢外貌才会出现问题，所以赶快检查一下自己的身体是不是出现了问题呢？是我们经常会用到的调味品，那是炒菜煮汤的时候必备的。那么你知道花椒还可以呢用来泡脚吗？用花椒热水泡脚有很多的好处，我们都知道，平时呢用热水泡脚对我们的身体呢就有很多的好处，而在热水中加入花椒，效果呢会更棒。那方法很简单，找一个棉布包50克的花椒，然后呢用绳子系紧，加水煮开大约40到50度，然后把脚放进去泡20分钟左右，再用温水把脚洗干净就可以了。花椒呢可以反复的利用，每天睡觉前泡1次就可以。花椒本身呢有驱寒的功效，那中医上讲，花椒可以去除里寒，扶正阳气，对于寒性体质、手脚冰凉呢都有很好的改善作用。而且晚上睡觉前用花椒泡脚，还有促进睡眠的作用。这是因为呢，花椒有活血通络的作用，与热水放在一起，可以加强人体的血液循环，更加的有助于睡眠。那即使是患有高血压的人，平时呢也可以用花椒泡脚。那中医上讲的是呢，上病下治，里病外治，所以呢用花椒有助于全身的经络疏通，血脉流畅，使血压呢更加的平稳。坚持呢用花椒泡脚，有利于增进足部的血液循环，对腿部的静脉曲张、防白发、抗衰老呢都有很好的作用，可以起到呢祛病延年的功效哦。
害，对身边的人也有很大的危害。那很多人呢，经常尝试戒烟，但是到最后都以失败告终。我们经常听说戒烟要有意志力，但是又有多少人真正的有意志力呢？其实呢，戒烟要有正确的方法。那下面呢，就给大家说几个戒烟的小窍门，大家呢不妨试一试。第一，可以用替代品来代替香烟。想要一下子改变抽烟的习惯，肯定呢是不可能的。那我们就要循序渐进的，逐渐的减少抽烟的次数，最好能找到替代品。比如当你想抽烟的时候，可以喝茶，吃点瓜子儿、水果，或者呢是嚼口香糖等等。第二，多找事情做，不要让自己闲下来。那经常抽烟的人，一有时间就想抽一根，很多时候呢都不受控制，很多人呢也因此成为习惯。但是在戒烟期间，就要自己多找一些事情做。当时间空下来的时候，不妨去健身房运动运动，不要让自己太闲，这样自然而然的就不想抽烟了。那第三就是中医的穴位戒烟法。在列缺穴和阳虚穴之间的中点处有一个甜美穴，用拇指用力的揉这里的时候会有明显的压痛感。那当我们想要抽烟的时候就用大拇指来掐揉这个穴位30到50次。这是因为这个穴位可以破坏吸烟产生的愉悦感，使你产生口渴、口苦、头晕的症状，对香烟产生厌恶的感觉，让你不再想抽烟。那这个方法适合所有的吸烟者，但效果也要因人而异，要长期坚持哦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。那你们还有更好的戒烟方法吗？希望各位烟民早日戒烟成功。